说出演艺圈比你更黑的三个女艺人。女艺人必须真实存在。头大了你。七宝二，你认识几个？到现在我也没遇到一个比我黑的呀。稍黑，稍黑就行。伟伟，确实走小麦色肤色。还俩呢？杰克俊逸，杰克俊逸，杰克俊逸。最后一个，我都想不出来了。你认为他黑也行？哎，沈梦辰，沈梦辰。沈梦辰黑吗？他黑，他就注重艺术，把脸弄得挺白的。就是我卸了妆的肤色跟宝哥其实差不多。真的？我不信给你卸条腿，你比比。他把腿露进来，不比我这白多少？